推背图中有哪些秘密你还不知道？大家好，我是三方调查员三妹，今天和大家聊一聊网络上爆火的有着中国预言第一奇书美誉的推背图。毫不夸张地说，这上面的预言成功率几乎达到了100%。比如武则天当皇帝、唐朝灭亡、辛亥革命，甚至是末日的场景，这究竟藏了什么玄机呢？点个订阅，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传说唐朝第二任皇帝李世民想知道大唐日后的国运，所以专门下令让懂行的李淳风和袁天罡两人一起推算一下。两人推算出来的预言书就叫做推背图。李淳风出生于齐州雍县，也就是今天的陕西省凤翔县人。他自幼聪明好学，精通天文、历法、阴阳五行等。袁天罡是益州成都县人，即四川省成都市人，他是一位有名的相士和易学大师。那么为什么要将预言书的名字起为推背图呢？毕竟一本预言书起这个名字很容易让人产生误解。据说李淳风和袁天罡两人在接到皇命后，他俩就开始加班加点的干活，推算神州大地往后的时间里即将要发生的大事情，然后动笔记录推算的结果。这些结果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预言，由李淳风负责书写。没想到李淳风一写起来就上瘾，完全没有停下来的意思。就在他写得正嗨的时候，袁天罡从背后推了他一把，说万万千千说不尽，不如推背去归修。世间万事万物的内容实在是太多了，永远也说不尽，不如随他去吧，况且天机不可再泄露。结果这一推，李淳风停笔了，不然恐怕他还要继续写下去，完成600项估计都有可能。李淳风这一停笔正好写到第60项，也就是60个预言。别小瞧只有60个，却已经涵盖了几千年后的事情，时间跨度非常大，这就是推背图名字的由来。而且在书的最后就附了这样一张图，两人一前一后站立，后面的人用手推了前面人的后背，指的就是袁天罡和李淳风。唐朝至今已经过去了1000多年，网络上流传的推背图共有6种不同版本，内容也都各不相同。而最火的非明末清初才子金圣叹批注的版本了。批注就是指在阅读时在书空白处写上自己对文章的批语和注解。而金批版推背图也是目前被认为准确率最高的一个版本。金圣叹的名字相信很多人都不陌生，被大家熟知还是他在文学批判上的成就，对《水浒传》《西厢记》《左传》《国语国策》等书都有评点。他批注的推背图是按天干和地支顺序两两相配，分为60项，每一项由4个部分组成，一幅图、一首宋诗、一首谶语和《周易》里的一卦。谶语通俗来说就是指预言，一般都写得晦涩难懂，常会用一些小技巧，比如拆字组合、一语双关等。这本最准的推背图有何玄妙之处？它到底有多神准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主要是对大唐国运的一个预言。先来看一下这张配图，盘子里装了很多果子，我们来数数，1、2、3、4、5、6，总共21个。再仔细一瞧，第4个果子和其他的不一样，它少了一个果蒂，这又有什么寓意呢？根据金圣叹的批注，一盘果子即李时也，奇数21，自唐高祖至昭宣凡21主。他把这里的果子看成是水果李子，李子数目正好有21个，而历史上唐朝确实只有21个皇帝。而第4个果子和其他不一样，是因为唐朝第4任皇帝是武则天，中国历史上唯一一个得到正式承认的女皇帝，她在被迫让位后去除了帝号，吴帝是不是也很形象？然后我们再结合这一项的宋诗《二九先辰时，一统定中原，阴盛阳先竭》，金圣叹解释为二九指唐祚289年，也就是指唐朝国运只有289年。唐朝是继隋朝之后一统中原的一个王朝，但一统中原后不久，阴盛阳衰，武曌当国，也就是出现武则天称帝、韦后摄政、太平公主专权，是不是非常准？而且第二项也在为第3项做铺垫，这一项直接就指名道姓，武则天要当皇帝了。我们来看一下谶语上半句，日月当空，昭陵下土，这句话被解释为武则天君临天下，因为日月当空组成的是昭字，这是武则天称帝前给自己起的名字。下半句扑朔迷离，不闻一舞，
来源于花木兰代父从军的典故。雄兔脚扑朔，雌兔眼迷离，两兔傍地走，安能辨我是雄雌。这里是指武则天14岁入宫为唐太宗才人，谁能想到她后来会反雌为雄，当上一直只有男性才能坐上的皇帝宝座。如果你觉得这还不够直接，那么来看一下这一项的配图，图中是一位女子头戴君王头冠，这不就明明白白告诉你有位女子要称帝吗？这一项的宋诗也是非常准，参遍空王色相空，一朝重入帝王宫，移枝拨茎根犹在，窝窝沉积孰是雄。这不就是武则天的上位史吗？当初唐太宗李世民去世后，武则天削发为尼，遁入空门，也就是色相空。而移枝拨茎指的是武则天重返皇宫称帝后，对李唐宗室和朝中的大臣们大量打压。最后根犹在指的是武则天放过了一部分皇室血脉，比如后面当皇帝的中宗李显、睿宗李旦。这一项主要讲的是武王政变，它的配图是五只猴子围着一只鹦鹉，五只猴子代表宰相张柬之、敬辉等五位大臣，鹦鹉指的是武则天。这场政变逼迫了武则天退位，把中宗李显推上了王位，重新恢复李唐王朝。第五项也非常直观，木易若逢山下鬼，定于此处丧金环。木易组成繁体字杨，指杨玉环，山下鬼，山字下面一个鬼字是围，指的是马嵬坡。配图上有一个女子，紧挨着女子有一副马鞍，马鞍斜上方有一匣子的史书，金圣叹解释为马鞍即安禄山，史书即史思明，女子就是唐玄宗李隆基的宠妃杨玉环。当年安禄山和史思明发动安史之乱，唐玄宗在马嵬坡被迫赐死了自己的宠妃杨玉环。安史之乱也是唐朝由盛转衰的一个转折点，它使得唐朝人口迅速减少，国力锐减。在整个推背图中，前九项都是说的大唐国运，涵盖了唐朝的每个大事件。说到这里，小伙伴会不会觉得李淳风和严天罡两人太神了，简直就是预言家本尊啊？不仅如此，他们还把唐朝后面的五代十国宋、元、明、清谁当皇帝都能精准的预言出来。十五项图中有一个小孩拿着扫帚横扫群风，而宋太祖的小名就叫香孩儿。再配上宋诗，战事中原气未休，几人高枕卧金戈，环中自有真天子，扫尽群妖见日头，是不是就更形象了？五代十国群雄并起，割据纷争，战乱不休，有几个人能够高枕无忧？到最后自然会有一个真命天子出世，平定群雄混战，一统天下，使人重见天日。这不就是在指宋太祖赵匡胤结束五代十国的混乱局面吗？当然预言谁当皇帝的卦象还有很多，而二十五项中的谶语北地南城一物自立，指的是北方蒙古族忽必烈称帝，而卧离河水燕巢补路，指的是元太祖成吉思汗称帝。二十七项说的是明太祖朱元璋当皇帝。三十三项是预言了清朝建立。接下来我们重点来说一下三十七项，很多人都将它解读为1911年的武昌起义。先来看看谶语，汉水茫茫不统既统。汉水指的是汉江，汉江是在武汉市汉口龙王庙汇入长江，武昌又属于武汉市。不统既统中的统指的是统一，武昌起义之后推翻了帝制，清朝结束了一统天下的局面，各地军阀割据，国家四分五裂，这就是不统一。不统一继承了统一。当然还有一种解释说这里的统指的是皇统，世代相传的帝系，也就是说没有皇室血统的元首取代了皇统。南北不分，和中与共，意思是指南方孙中山领导的共和与北方袁世凯为首的帝制通过南北议和达成一致，国家不再分南北，实现了统一。再来看宋诗，水清终有节，倒戈逢八月，说的是武昌起义后清朝逐渐走向灭亡，逢八月正好是武昌起义爆发的农历时间，1911年8月19日。而海内竟无王，半凶还半吉，指的是封建君王制终于被推翻，再也无帝王。虽然共和深入人心，但并没有能建立一个真正的共和国家，可谓是半凶半吉。还有人说半凶半吉指的就是袁世凯，袁世凯的袁字上半部分是半吉，下半部分是半凶。再来看一下这一项的配图，一个凶神恶煞的三撮毛家伙站在水里，双手掐着另一个人的脖子，
而被掐的人只能看到头部，这些基本上都能和武昌起义挂上钩了，只是时间庚子有点对不上号，因为它是发生在辛亥年，但它属于辛亥革命的开端，所以应该也算是可以扯上关系。还有第56项，这里被人解读为末日的情景。我们来看看谶语，飞者飞鸟，潜者飞鱼，战不在兵，造化游戏。这里被解释为天空中飞的鸟不是鸟，是导弹或战斗机，水里游的不是鱼，是潜艇或者是鱼雷。战争不再是传统意义上的战争，不完全依靠士兵上阵硬干，如今科学技术这么发达了，信息技术又被广泛运用到了军事领域，出现了很多不同作战的样式，像网络攻防战、太空卫星战等。然后宋诗是海江万里尽云烟，善气云霄下鸡泉，金母木工工换弄，干戈未接祸连天，描述的是战争后的景象，海江万里都是云烟，上到云霄，下至山川河流，战争接连不断。最后配图是两个手握长矛的男人面对面站立，嘴里喷着火，仿佛双方正虎视眈眈的准备要开战。很多小伙伴都觉得这一项的谶语和宋诗结合起来看，完全就是在描述发生在未来的一场战争情景，当然也有人说这是末日的情景。大家不禁觉得历史上发生过的和没发生过的基本上都被这一本金圣叹批注版的推背图给预言到了，这也太准了吧。难道传言命中率100%的神书就真的毫无破绽吗？我知道这时肯定也有小伙伴忍不住要敲一下我的脑袋瓜子了，三妹啊，别再说了，再捧我可就要取关了啊，这根本就不是传说中由唐朝李淳风和袁天罡所写的版本了，而是被后人你一言我一语多次加工集体创作而成的。对，事实确实如此。前面说过，目前发现的推背图至少有6个版本，在这么多版本中，唯有金圣叹所批注的版本被广为流传，而且每个版本内容都不一样。这6本书面世时间越早，它的准确率就越低，但是金圣叹批注的推背图准确率最高，记录最全，却是唯一一个没有被馆藏的版本。而且金圣叹出生于1608年，是明万历36年，为戊申年，而他在得到这本书的时候只有15岁。一个15岁少年真的能博古通今，看懂推背图上晦涩难懂的预言吗？在这里三妹不去做评判，因为我自己做不到不代表别人也做不到，但可以肯定的是，明朝金圣叹看过并且做批注的推背图和我们现在看到的不是一个版本。举个例子，第39项中所说旭出生人都哭的旭被比喻为日本，要知道在古代封建社会，日是表示君王的，是不能拿来乱比喻，就像成语天无二日，天上没有两个太阳，一国没有两个君主，只有在推翻帝制后的民国时代，人们才会把旭日比作日本。目前也确实有很多人从书的版本内容上、音韵上不断找出破绽。目前最火最准的金批版推背图，基本上可以确定是民国时期群众的集体创作。不过历史上真的是有推背图这本预言书存在。推背图一词目前能考证到的，最早出现在唐代的《大云经书》一书中。这本书是武则天受命他的首任男宠薛怀义等人炮制，专门为他以女子之身称帝造势用的，到了南宋也都能找到记载。比如《影史》是岳飞的孙子岳珂记录两宋时代朝野见闻的史料随笔，卷一中一组进谶书条例也提到身为谶书之一的推背图，不过这里却以为书的作者是李淳风，但是不招古代帝王的喜欢，所以屡屡被贴上禁书的标签，禁止人们去印刷和阅读。不然哪天有人效仿前辈用它来造势，说自己才是被上天选中的真命天子。所以古代帝王也会使出一些小手段，要不销毁，要不就是打乱顺序重新排版，本来就很难懂的东西又给你搞乱了，更没有人能看懂，慢慢的也就失传了。即使推背图真的是唐朝李淳风和袁天罡所写，那真正的原本已经是不可求了。关于推背图到底是奇书还是奇书，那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不过对于这种非科学的理论，大家平常心去对待就好了，一定不要先射箭后画靶，以此来炫耀怎么射都能命中的心理。那以上就是三妹的调查报告了，你的点赞订阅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还可以开启小铃铛哦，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任何影片了。小妹感激不尽，我们下期再见。